从今天起，接下来的好几天都是晴天，开心。下了2天的雨，今天终于放晴了。酒店提供的早餐还算不错，简单的吃了一些，便准备启动今天的行程了。来到了在合江环线游的第7天，今天的重头戏就是到格斯特高原联合国教科文组织世界地质公园里转一转，途中会走走停停，慢慢的欣赏在这里壮观又独特、拥有高山和深邃的峡谷。世界地质公园这里最高峰是1971米高的 Melwet Mount，而独山只是最深的峡谷，深度可达800米。坦白地告诉你，在这一个从喜马拉雅山东部延伸出来的地质公园里骑摩托车是如此的梦幻，非常的不真实。如果可以闭上眼睛，刚才眼前所看到的都活像是在梦里面一样。在这个备受考验的生活环境里，还住了17个不同的民族，也因为众多民族的习俗和文化，造就了这个地区独特而又丰富的生活色彩。为了消除山地民族的贫困，当地政府大力地鼓励他们参与越来越受到海外游客青睐的合江环线游的周遭发展，此举可以加快地提升少数民族的生活条件和收入。我现在正在行驶在海拔1500米高，连接东湾和 Melwet 镇的佛西高速公路，路长20公里。早在1960年时，由当地的少数民族开始铺建。这个仿如马鼻梁的山口路段被当地的苗族称之为马鼻梁。如果要更仔细地看到整个山口的地势，不妨过来这间名叫马鼻梁 Panorama Hotel 里面的咖啡馆。在这个咖啡馆的屋外，你除了可以看到整个山口，脚下还是非常出名的独山峡谷。独山峡谷拥有越南最独特的地质，也是东南亚最深的峡谷，最深可达800米，长度可达 1.7 公里。数百万年前，这里还是海洋下的一块地方，在地壳变化期间，水退去后便留下了这个独特的遗产。以前这条峡谷下的诺奎河曾经是湍急又汹涌，甚至没有人胆敢的在河水里面戏水和玩乐。2010年，河的一段筑起了水电站，开始运作后，诺奎河似乎被制服，俨然的变成了一个完全没有脾气，甚至非常温驯冷静的一条河。也因为如此，当地人的生意头脑一转，迅速地将水电站前面一部分的河流让游客们有船河，近距离地欣赏全东南亚最深的峡谷的地方。从高处把峡谷的样貌仔细地欣赏一遍后，接下来就是顺着这一条路往南直下，直到看到一个 V 型的路口，然后再往北的方向继续前进，直到来到一个名叫 Dambanvi 的码头。其实码头就在 Malipeng Panorama Cafe 的底下不远处而已，只是因为山形的缘故，我们得花25分钟走了一大圈才能够抵达码头。来到了这个要坐船的地方，从刚才的马里宾咖啡馆过来Dambanvi码头的整段路程，尤其是即将抵达这里的那一段山路，真的不容掉以轻心。
除了斜度很大，路面的状况不是很好，好多的沙石，真的有些危险。来到了这个大厅，看到了这张桌子，购买了船票，大概40分钟的游船河，每人票价是120千越南盾，相等于22块2马币。随后便坐上了这辆可爱的车子，开往一段正在修建的路。今天的天气比前几天的简直是天渊之别，迎面吹来的风是热的。突然间，我开始怀念起昨天下雨天的凉快天气了。几分钟后，便看到了在诺奎河搭建起来的水电站。这时候，车子也在这里停住了。我们需要下车，然后再继续的往前徒步2分钟。之后便来到了停放了不少船只，等候着游客的码头。把票给了那个验票的人，然后现在要准备上船了。Norquish 河源自于中国的云南省，是隔开中国和越南2国边界最天然的分界线。Norquish 河在越南的起点是浪珠，然后流入东湾和 Malvet， 最后再流到超邦省包兰区的干河。而 Norquish 河位于马比楞山口独山山脚下，长达 1.7 公里，悬崖陡峭，可达800米深的这一段河道水域，是最让人啧啧称奇，更让人折服于大自然的神奇杰作的地方。当地的人说，3月的河米花绽放的特别的艳红，秋天时荞麦花似乎在诉说久违了1年后再见面的思念。偶尔雾气掠过，似乎是看见了喜欢的人，而羞答答地掩制了脸颊。蓝天碧水和两边高耸又庄严的悬崖，真的让人不得不认同，这个世界有时候会美得让你怀疑。如果这是自己开的船，我相信我会在 Norquish 河待上1整天。只可惜只是有时间限制的行程。船开始加了速度往码头的方向驶去。我为了多拍些照片和影片，特地的选了船头的这个位置。结果还真的没有料到，这一趟游船河还真的上演了一场惊心动魄，把所有的人都吓到半死的意外。负责驾船的那个年轻小伙子对过来看究竟的同行朋友似乎在解释说，这个意外完全是不可避免的。着火原因是因为船的系统不听使唤，先是把右边的船碰了一下，然后再撞上左边的那艘船，之后更直接的往码头的石头阶梯迎面相撞。当下的我真的担心被撞飞了出去，害怕船因此而发生爆炸。
这一种意外还真的让我在这一次的合江环线有增添了不同感受的回忆。在马比林 Pass 公路骑摩托是一种很奇妙的感觉，我一直觉得自己是在一幅山水画里面活动着。从刚才游船河的点边屿码头通往东湾的方向，大概行驶了20分钟，来到了马比林山口的其中一个景点马比林 Skywalk 马比良天空之行，这里也是格斯特高原地质公园范围内的一部分。来到了 Skywalk 的入口处，把摩托车停放在路边的小小空间，先是看到了一个纪念当地少数民族排除万难历经6年而修建成功的幸福路纪念碑，之后呢便可以往天空之行的路走进去了。这个山区一般都位于海拔1000米到1600米之间，整个格斯特高原的面积达2350平方公里，而且还是越南本地出现最特别的石灰岩地区，隐藏着可供地质和考古学家研究的地壳发展过程的重要参考环境。而且越南地质与自然资源研究所还在这个高原发现了13个化石地质层和19个古生物的物种。经过了数不清的岁月和气候变化，格斯特地区出现了不少的石原和石林，千奇百怪，有的像动物的造型，也有的像植物，更有的因为出现了成千上万块黑色的圆形石板，而仿如海滩上互相依偎休息的海狮。我真的很佩服这一班年轻的老外，为了要在石山上的一块伸了出来的石板块拍照，而胆敢的冒着随时会发生意外的风险爬上爬下的。其实当时候我确实也有些小冲动，但是因为人数太多了，最后也就作罢了。在回返到路口处时，看到马路对面的这个山坡，除了没有多少个人会过去对面探查个究竟，搞不好啊，这还是一个能够派出大片的秘密地方。在 Skywalk 山头待了约2个小时，眼见太阳也慢慢的西垂了，这一天的行程也算是差不多了。晚餐时间特别的买了半只烤鸭来犒赏自己今日的成就，再来一碗牛肉面来塞满肚子剩余的空间，之后便回返酒店休息了。明天将要起个大早，接应要去越南的最北端，看一看和中国边境接壤的地方。同文的早晨很美，同样的太阳照着千年的古城，日复一日，年复一年的在这里见证着悄悄然上演着的故事。今天是我们在同文的最后一天，早上7点钟，我们先来到了纳汤图兰，吃了一碗大姐特别给我们做的牛肉面，之后在依依不舍的和大姐告别后，便开始往北面的方向出发了。
一段25公里的路留下了我25公里的赞叹声。1个小时半之后，来到了越南河江省最北端，一个被标记为民族团结、象征着独立自主的龙腾旗塔。它也是越南北部的重要地标，是游客们必到的打卡景点。龙腾旗塔呈八角形，高34.85米，在旗杆的附近只有8个青铜鼓连接在一起。在位于旗杆的底部，只有8个精致的绿石石头浮雕，描绘了越南远古至今的历史事迹。旗塔建于1994年，占地面积54平方米，象征着居住在境内的54个民族。其实我们并没有买票登上1468米高的旗塔顶端，只因我们更想去附近一个传奇的村庄，在古色古香的氛围下谈杯咖啡。罗罗柴是越南北部最偏远的村庄之一，离开刚才到访过的龙腾旗杆就区的2公里路而已。罗罗是当地少数民族的称呼，柴在当地的语言中为村庄的意思。罗罗人占据了整个村庄的90%的人口。自古以来，房子都是由泥墙、粘土瓦屋顶和石栏伞建成。罗罗人有一个特别的信仰，就是他们相信森林是神灵居住的地方，因此他们不会随便的砍伐树木，而且还对树木更是保护有加。在鲁鲁柴，我们找到了一个相当不错又具有鲁鲁民族建筑特色的咖啡馆 Cafe Chupac，用鲁鲁人的话就是遥远北方的咖啡。Cafe Chupac 于2015年开业，是许多海内外游客过来探索鲁鲁柴时最爱过来打卡的地方之一。很巧妙的，我们遇到了这一位从纽约过来度假的一位女士，听她说她已经来过这里好几次了，对鲁鲁柴这个地方非常的热爱。他形容说，这是一个可以让人慢活得来、轻轻松松的和自己心灵对话的地方。更没有想到的是，店家的负责人还带了我们到屋子的后院，让我们看看他们用最传统的方式晒干稻米，也见识一下越南和中国接壤的边境。那边就是中国啊？对，是中国。哎呀，我们那么近中国了。对，很近中国。我可以跑过去拍一拍吗？可以啊。我现在这个位置是越南的最北部，前面这里呢还是越南，然后这里呢就是中国的边界。根据刚才咖啡馆的负责人说，龙腾旗塔不算是最北部的地标，在罗罗柴村庄的另一个方向，那里有一个不算太多人知道，却是可以直接从山谷跨过去中国的边境。遥望过去呢，就是中国了。你看到那个山脉那边有一条横的那个，好像是公路的那个样子。其实都筑起了那个篱笆，仔细看的话，还真的能够看到。中国就在前方了。真想不到，这个山脉两个之间呢，下面是一条小河，然后两个国家的国界就在此就分出来了。再往前走不远处，就可以看到一个观景台，也是名副其实的越南最北边的地标了。
真的是来到最北部了。再北上的话，那就要到对面的中国了。不知道怎么的，突然间整个合江环线游的期待和这么多天以来跋山涉水翻山越岭的艰辛，似乎都在此刻有了一个回报。感觉到这一次也是人生中最具挑战性的一次自驾游，我几乎克服了很多的心理障碍，为自己创建的成就感到莫名的欣慰，也好像增添了不少的骄傲。真的是太感谢这一次旅程所带来的精神盛宴。接下来就是要回去25公里外的同温，然后把置放在 Cliffside House 度假屋的行李搬上摩托车，再前往34公里外的另外一个城镇 Melwet。我们过来 Melwet 的主要原因呢，是为了要回去合江了。由于不想直接从同温骑车到合江，整个路程约150公里，担心行走山路会很耗时，加上这整个星期来持续不断的奔波，体能和精神也真的消耗了不少。反正 Melwet 也是个不错也很漂亮的山城小镇，在这里待上一个晚上也是一个好主意。这是我们在 Melwet 入住的酒店，位置处于镇上的繁忙区。一个晚上的住宿费是40万吨，马币约75块钱。到了晚上用餐的时间了，感觉到今天还真的有点累了，就简单的在酒店的旁边的这一家餐馆用餐吧。我就点了这个猪肉青菜，还有这个炸小鱼。小鱼那个味道没吃过，之前真的没尝过这个味道，就还 OK。然后这个炒青菜，这个猪肉也不错了，配酒的话很香的。我的这个小鱼蘸一些辣酱，配一些啤酒，味道更配出来。Melwet 位于同温格斯特高原公园的一个山谷中，大部分的人都是以农耕作业来为生。最近这几年，由于合江环线游受到越来越多人的欢迎，从事旅游和餐饮行业的当地人也越来越多了。今天就到此为止，睡个好眠后，明天依旧要继续上路。酒店的住宿不含早餐，但是Melwet的大街有不少的熟食档，要吃一顿香喷喷又道地的越南早餐简直容易，而且还不贵。挺好吃啊！第9天了，不禁会问时间都去了哪里。今天的早上，阳光在微凉的晨风中照射得很暖和，
这几天的骑车体验也让我开始习惯了在险峻的山崖路上奔驰的快感。今天要去的地方是离苗尾镇不远处的蒙族社区文化街旅游村。蒙族社区文化旅游村毗邻 Norkish 河畔，四周围都是一片绿意盎然的花草树木和蜿蜒曲折的山间小路。由于这个文化旅游村是有不少的度假村，因此很多参与合江环线游的游客，当然也少不了本地的访客，只要来到 Melwood 这里，都愿意选择在这里留宿，以便感受一下蒙族的文化特色，例如传统的围墙房屋是山岚和棕色的泥墙，院子上亮着的玉米棒子，还有蒙族人独特又漂亮的锦缎服装。在这里呢，也可以品尝到其他地方吃不到的当地古早菜肴。我们这一趟的行程之所以没有选择在这里留宿，因为房子早已被订满了。看来要等下次再回来 Melwood 的话，再预早的把这里的房子先预定好。中午办理好退房手续，接下来又是一个需要长整70公里的山路，而且听说路况不是很好，很多路段还在施工中。现在要离开 Melwood 去下站了。其实我们大可直接的从 Melwood 回到合江，甚至在同一天把摩托车归还后，直接搭上回河内的沃座大坝。只是难得到来越南的最北端，挑战自己的极限，甚至因为不想让家里的人担心，而没有告诉他们有关这一次的行程。说真的，这一次环线游还真的不是一般的容易，尤其是在山上的窄小的路行驶时，如果一个晃神，真的会搞出人命的。正如我在网上搜查合江环线游的意外记录时，如我所料，每一年在这里因为路上的意外而丢失性命的游客还真的大有人在，实在是让人对这个地方又爱又有些害怕。因此，如果在看着我这支影片的你对合江环线游动了心，也想在美丽的山河留下你的足迹，如果是选择骑摩托车作为代步工具的话，请务必要小心驾驶。经过了一个又一个的村庄，一座又一座的山头，除了高湿的太阳晒得有些疼，一路上双眼还真的不敢闲着，除了紧张兮兮地注视着前方的路况和迎面而来的车辆，四周围的风景也真的美得有些扎实。就这样，车轮碾过了正在施工的黄泥砂石路，也不知道自己是吸了多少的尘土。眼看你来到了下午的2点钟，此时路边出现了一间看似还不错的餐厅，而且周围的风景简直像幅油画。不假思索地把车停了下来，在店里找了个位置，这时整个人也放松了不少。简单的点了一碟炒猪肉、炒青菜、煎蛋和白米饭，
但是不知道怎么的，拍下来的食物和老板娘好可怜的照片和影片都不知所踪，真的很遗憾无法和大家分享当下的那一刻。吃饱后又是回到有我非常喜欢的风景，却让我有些害怕的公路。很敬佩那些师傅可以闭上眼睛随心所欲地行驶在这么不平坦又弯弯曲曲的山路的司机们，真的不知道那些租用 Easy Rider 的游客在坐在摩托车的后面的感受是否已经吓破胆了。接下来的这一幕是我差一点就和对面的摩托车撞个正着的一刻，回想起当时的情景，至今仍心有余悸。重看刚才的那段几乎酿成公路意外的影片，真的是如此的千钧一发。其实在那时候真的没有多余的时间去处理那被吓着的情绪，只记得这一段70公里的山路好像好长好久好不容易。这里呢还有一个名叫浪后 Panorama 的观景台，由于风景真的不错，于是便打算的在这里做个短暂的休息，顺道玩一下航拍。没料到还真的吸引了几个当地的小孩子过来围观。作为老大哥，当然把握这个黄金的机会，向他们展示一下我的航拍技术。查了一下，目的地就在不远处了。终于感觉到希望触手可及，心情也更加的好了起来。感觉到刚才温热的风已经下调了温度。听说越过了这一带的山群，眼前的小村庄就是度假了。其实在整个合江环线游的路线中，如果参与的是3天2夜或者是4天3夜的行程，一般都会在度假停留。度假就像很多人口中的那个不会太让人留意的一个地方，它是合江省安民区的一个小镇，没有巴士连接，路面状况也不是很好，外地的游客要过来这里都必须自备交通。但是由于这里的发展缓慢，让它至今为止依旧保留着乡间人烟稀少，到处是绿山碧水，几乎可以让人隐居修行的好地方。由于是来到了合江环线游的最后第2个站，稍微的对自己更好一些，于是订了这一间算是路恰镇里最豪华的一间度假村之一。一个如此淳朴简单的村子里，在群山环绕，在田野旁边，这间房间真的是一见就爱上了。在价钱方面，一个晚上是620千越南盾，折成马币是115块钱。你觉得价钱 OK 吗？这是一只很让人喜欢的狗，还真的没记住它的名字。度假村的老板说它是从山林里面捡回来的，如今是度假村里面一只小小的明星。晚餐直接就在度假村里的餐厅吃了，点了一份炒青菜、半只盐蒸鸡、煎蛋、豆腐和芦笋。这一餐大概是吃了100马币，也是把我吃的撑得叫救命的一次。明天早上7点钟就要离开这里了，今晚就暂且在此画上个句号吧。
一大早醒来后，心情确实有些矛盾。终于来到了合江环线游的最后一天，不想说这是个期盼，反而是觉得我是否在醒在梦里头，一切还是那么的不真实。我想我的摩托车的引擎声肯定划破半个天空。就这样，在清晨7点的这一刻，我们要离开这里了。从独洽开往合江有2条路线供选择，第一个呢是先开往南方，然后再拐去西边就可以了，全程70公里。另一个路线呢是先往北方开去，然后再往西边直到开到宽坝，然后再往南边走去，全程105公里。在此打趣的问一下大家，换作是你的话，你会选择70公里还是105公里呢？我相信我的选择结果和大家的一样，就是70公里的那条路程，而不是105公里。结果这一段路几乎毁了我对合江环线游的所有美好回忆。刚开始的10分钟，一切都看似正常，但没多久路况就越来越糟糕了。除了道路比较狭窄，路面都是布满沙石，很担心碾过尖锐的石头会爆胎。而且由于道路的不平坦，始终没办法提点速度。但是呢，因为相信这一段70公里的路不管怎么样还是会比105公里的路强多了，因此不疑有他，坚信自己的选择，继续的前进就是了。接下来的这一幕更是让我感受到在雾里开车如仙境般的氛围。当下的情景其实真的很梦幻和凄美，如果是换着晚上的话，绝对可以相信深山里的千年老妖应该要出现了。天哪，刚从屋里穿越出来，前面的路更加的让我傻眼了，基本上已经不是正常的路了，烂泥加上积水的地面，我的头皮有些发麻了，真的开始怀疑这条路还是否是正确的选择，而且为何还不见其他的环线有车队呢？真的很纠结，很担心和害怕。第六感直接的告诉我，回头太难了，还是乖乖的接受在合江环线游里最后一天的考验吧。就这样，接下来的路是好是坏，心情也从刚才的恐惧逐渐变得麻木和冷静了。看到有些骑士好像是往独洽的方向驶去，其实我真的很想告诉他们有关的路况，但是心里面又想，旅途中出现一些挑战、挫折、阻扰，其实对一些人来说未必是件坏的事情，只要不给自身的安全和性命带来太大的威胁，这些障碍和意料之外的事情反而会增添整个行程的可观度和乐趣。天哪，没想到我好像从恐慌中走了出来，开始感谢刚才经历过的千辛万苦。终于4个小时后，我看到了合江镇的告示牌，这时候我真的有些感动。我不相信我这个一直来比较窄的人竟然完成了这一辈子最艰辛的一段旅程。那一个自己情不自禁的夸奖自己的感觉好像从来都没有那么的明显。我还记得当我把摩托车归还给店家时，我的心是非常的澎湃的。当坐上了从合江镇出发回去河内的大巴时，躺在卧铺式的座位，我久久无法休息，因为脑海里一直浮现着这10天来每一时每一刻，每一个走过的地方，看过的人，吃过的美食，和让我大开眼界也让我感动过的一切。
6个小时后，终于顺利平安地到达河内的旧城区了。这也意味着我的合江环线游圆满成功。最后，很感谢你耐心地把这支影片看完，你的支持和鼓励依然是我做影片的最大推动力。下一个地方又要去哪里呢？我们下次见面时就是否愿意再过来哈江一趟？我